我亲爱的，我的裙子要做好了吗？太好了，伟大的毛皮匠一定要亲手执行绞刑。你是我最信任的人，一定要把我的裙子做漂亮了。是的，是的，等我当了女王之后，我一定会重重的赏你的。什么味道？小狗狗，小乖狗，可爱的狗狗，你要变成夫人我的裙子吗？变成我的裙摆吧，我一定会好好的对你的。畜生，畜生，畜生！畜生！